青鸟手记，飞出你心中的故事。张先生是一个大龄青年，如今已经25岁的他已经大学毕业，成为了一名光荣的社畜小白领。他长相不突出，身高不突出，工资不突出，万幸的是腰间盘也不突出。作为一个初中就觉醒的资深同性恋，张先生直到现在还是一个母胎 solo， 磨的感情经历也磨的性生活。学生时代作为一个死宅，张先生不会主动，懒得社交，虽然曾经也有过那么一两次机会能够脱单，但却都被他巧妙地躲了过去。2018年的某月某一天，那是一个冬天，张先生又打开了他的小蓝。这时让人激动的事情发生了，张先生沉寂了很久的软件终于又有人搭讪了，而且对方还是一个面容姣好的帅哥。帅哥名叫小金，两个人在小蓝上聊了没两句，小金就跟张先生要了微信，两个人加上了好友。自从成为了好友以后小金每天都主动找张先生聊天。这种感觉对于张先生来说非常受用。而且小金还经常发一些自己的自拍和视频给张先生看。对于张先生来说，这简直是一种赤裸裸的诱惑，勾引得他狼血沸腾。当然了，除了这些硬件条件，小金的软件也是非常优秀的。他自称是北京某高校的毕业生，在北京某大型金融公司工作，后来因为前男友的关系去了上海，并且在上海还买了房。说到这里就不得不说一下小金的前男友了。这个前男友是小金的大学同学，大学毕业以后两个人一起留在北京发展。那个时候小金混得相当好，前男友却混得非常惨。于是小金就把前男友弄进了自个儿的公司，还把自个儿的客户和资源都介绍给了前男友。结果前男友成功上位，而他自己却因为业绩太差被赶出了公司。更悲惨的是还被前男友戴了绿帽子。就这样，小金和前男友分手，离开了北京，去了上海，并且在上海重新振作，东山再起。就是这样一个完美的人设，让张先生对小金生出了更多的好感。而这时小金也对张先生展开了爱情攻势，表示两个人可以先接触看看，如果双方觉得都没什么问题的话，就可以考虑开始谈恋爱。并且在小金的建议下，两个人一起卸载了小蓝。这一波操作更是直接击中了张先生的内心。当然接下来小金也有了一些比较迷惑性的操作。比如说他给张先生发短视频的时候从来不说话。比如说他拍下来了一大摞现金，告诉张先生这是他刚发的奖金。当时张先生也很迷惑，合着你们公司发工资不直接往卡里拿是吗？这是想偷税漏税？在一次聊天中小金突然说自个儿除了本职工作以外还会做一些兼职，这种兼职属于金融行业的内部机密，不能轻易的泄露给别人。但是因为他自个儿喜欢张先生，愿意把这种方法交给张先生。但是作为一条咸鱼，张先生并没有领小金的情。没过多久更加奇怪的事情发生了。一天小金突然用小号加了张先生，并且告诉张先生他们两个的事儿被他妈发现了。现在他自个儿的手机被他妈给没收了，让张先生暂时不要跟大号说话。另一方面小金又向张先生倾诉自个儿出生在单亲家庭，妈妈如何的不容易，在张先生面前又刷了一波好感。
然后呢，又说自个儿在家闲得无聊，想要带张先生一起赚钱。张先生此时就觉得非常的奇怪，你妈都要找你谈人生了，你还想着带我赚钱啊？接下来的几天啊，小金好像非常的急，一直在催促张先生和他一起赚钱啊。被小金磨得没办法了，张先生啊只好答应了小金。可当他看到小金发来的那个二维码时啊，张先生啊立刻崩溃了。那粗糙的画质，那随意的配色，一看就是个骗子。哎呀，怀揣着好奇的心灵啊，张先生还是扫了一下，只见自个儿进了一个赌盘。原来呀，小金所谓的赚钱就是赌博。就这样，张先生佯装生气，和小金吵了一架，并且呀删掉了小金的微信。当他再打开小蓝的时候，他发现自己已经找不到小金这个用户了。无独有偶，大学生小王也碰到了这样的事情。在某同性交友软件上，小王认识了男人小银。小银呢自称是一个大老板，一开始啊不断的向小王示好，给小王发照片，但是小王一眼就看出来照片太假了，一看就是骗子。正当他想要拉黑小银的时候啊，小银突然提出来要带小王一起赚钱。根据小银发出来的链接，小王发现这也是一个赌盘。在小银的怂恿下，小王决定用100块钱试试水。没想到在小银的指导下，小王赌了几次，居然赚了几百块。这时啊，小银加大了马力，怂恿小王投上个万把钱的。可是小王的脑子却非常清醒，他冷静地告诉小银，自个儿没钱，玩大的是不可能的，除非你借我点，到时候啊，我连本带利的还给你。就是这句话，把小银怼的一句话都说不出来。眼见着自个儿怎么勾引都没用，小银最后气急败坏的拉黑了小王的所有联系方式，从此销声匿迹了。毫无疑问，张先生和小王都遇到了骗子。这种骗局还有一个专业名词，叫做杀猪盘。在骗子的眼中，这些同性恋者就像一头头猪圈里的猪，只要他们长大，就可以进行屠宰和收割。他们会通过各种各样的交友软件和同志们建立起比较亲密的关系，然后再通过这层亲密关系来引诱人们进行赌博和投资。更有甚者，还会对当事人进行贬低，企图通过这种方式来打击和摧毁人们的自信心，让人们产生自卑感，从而达到控制人们的目的。我想这大概也是 PUA 的一种方式吧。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这些骗子慢慢地渗入到了同志群体当中，也实实在在地伤害到了很多的人，或是因为单纯，或是因为贪婪，或是因为自卑，就是有很多同志落入到了这样的陷阱当中。而且因为同志群体的敏感性，他们甚至不敢报警，只能默默地打掉牙，咽进肚子里。我想这个世界上还有很多像张先生一样的同志，他们从洁白中走来，对爱情充满了幻想和期待。他们的感情像白纸一样，非常容易被情话打动。但是钱并不是身外之物，感情也不应该轻易的托付。在虚拟的网络世界，我们始终要留一个心眼儿，否则一不小心就会所托非人，人财两空。如果一个人爱你，他不会去不断的强迫你，让你做自己不喜欢的事。如果一个人爱你，他不会去不停的刺激你脆弱的心。
我们拒绝以爱为名的伤害，哪怕他不是骗子，哪怕他真的爱你。